被骗来惠州买海景房的人表示，惠州的海景房再好，也不想再来了。到底是为何呢？各位网友大家好，这就是我花800块钱在惠州这边租到的海景房。大家看一下，地理位置就位于惠州的双月湾。这个地方的风景真的是太好了，站在这个观景台看过去，有2个非常长的月牙状的海湾，每一个海湾里边呢，都有一条10几公里长的沙滩。这边不但有外海，而且还有内海。在这些海景房旁边还有2个小镇，分别是港口镇和平海镇，因此呢，也有一些基本的生活配套。而且呢，这个地方的地形属于半岛形状的地块，完全深入大海当中，因此呢，它周边的大海都属于外海，海水是非常清澈的。第一次过来的时候，我感觉完全不输三亚。第一次住进这样的房子，说实话，我真的是感觉有点美好的不敢相信。这套房子还是270度的观景海景房，79个平方，2室1厅。我是怎么找到这间房子的？刚来这边的时候，我就找这种房子的月租房，有人报价1500，有人报价2000，也有人报价1300。第一天呢，说实话没有找到合适的，我就先住民宿吧。就这样一间房呢，一晚上100块钱。住到第2天呢，我直接告诉房东，80块钱我愿意再续1天。没想到房东直接同意了。不过呢，房东为了给自己省电，竟然把空调遥控器收回来了。毕竟呢，大家看一下这么大的房子，假如说可以开空调的话，1天的电费都不止80块钱了。再到后来呢，我就刷到了这样的月租信息，2室1厅的海景房，能看到大海，1个月800多块钱。然后我就问老板，1个月800块钱可以不？老板就告诉我，物业费、水电费自理的话，人家也同意800块钱租给我，1个月的物业费大约250多块钱吧。租到这套房子之后，我简直是不敢相信，这么漂亮的海景房，1个月800块钱。大家看一下，一共有2个卧室，2个卫生间，而且每一个卧室都有着一张1.8米的大床，而且这样的房子通的还有天然气，放的还有小冰箱。另外呢，房东还贴心的给我们送了一套茶具，在这个地方喝茶真的是心情愉悦。在这个地方，我基本上每天呢也不自己做饭，就是简单的点外卖，然后在楼上待腻了，我就去沙滩上转转，或者闲来无事租一辆电动车。在小区里边有很多租电动车的，租电动车的话，1个小时10块钱，消费完全也不贵。我对这套房子以及这边的生活赞不绝口，房东却告诉我，既然你这么喜欢，干脆这套房子30万卖给你吧，单价也就3000多1平方。再接下来呢，我又和房东聊了一下，房东就说呢，当年自己真的是一时冲动，被销售画的大饼给忽悠了，来这边买了一套房。这种房子最贵的时候卖到过2万左右1平方。大家看一下，互联网是有记忆的，当时万科双月湾的2期78平方的房子卖了152万，单价19000多1平方。但是现如今呢，总价20多万就能买到一套精装修的房子了，同样是这个户型，观景效果好一点的能卖30万左右。当然了，房价下跌还只是第一个原因，第2个原因呢，来一趟真的是觉得很不容易。他平时在深圳那边居住，如果说不开车过来的话，这个地方呢竟然没有任何的公共交通，没有轨道交通，也没有公交车，打车的话又非常的贵，感觉得不偿失。需要先坐公交车到碧桂园十里银滩，然后在碧桂园十里银滩那边打个车到这个地方，大约70-80块钱吧，感觉路上非常的折腾。如果说开车过来的话，这边的停车费确实也不便宜，一晚上30块钱，停1个月呢，也就是900块钱。这边的物价真的可以说比深圳很多地方都要贵了。在饭店里边吃一份鱼香肉丝盖饭，大约要30块钱；吃一份兰州拉面要25块钱；一份重庆小面
25块钱。第三个原因呢，在这边买了一套房子，但是大多数时间不来这边住，而且不想来这边住，也没什么时间来这边住。当年之所以在这边买房，就是抱着一半投资一半自住的想法。闲暇之余可以带上全家来这边度假，每年都来这边度假，几年后房价涨上去了，然后再把房子卖掉，赚一笔钱就可以了，就当是买了一款理财产品。在这种心情之下呢，房价的下跌对于他的内心打击是非常大的，因为这边的房价相比起最高点，足足下跌超过70%。再加上平时需要上班，就算家里边人想过来，自己也没时间过来了。而且呢，这个地方它属于外海，经常刮风，海边也更加的潮。深圳虽然说也是一座海滨城市，但是深圳呢，它毕竟不是外海，绝对是没有这边潮的。这一点呢，在冬天的时候表现得尤为明显。比方说，深圳正常气温22度、23度，来到这边很可能是17、18度，而且还刮着海风，感觉更加的冷。另外呢，为什么不想来这边居住？因为每一次过来都要隔很长一段时间，比方说隔上1年，或者隔上8个月再来这边居住。这边的房子可是在海边，海边是非常潮的。1年后你来这边居住，在这1年当中，房子完全没有进过人，房子里边放的衣服、被子，很多东西很可能已经受潮或者发霉了，放的那些锅碗瓢盆，长时间没有人用，摸上去也是黏糊糊的。来这边干的第一件事绝对是打扫卫生。如果说细致一点打扫的话，恐怕要耽搁1天的时间。因此呢，真的是感觉买房还不如租房了。来这边租房的话，租的房子往往是房东或者民宿老板打扫好的房子，我们花了钱之后拎包入住就可以了。而且这样一套房子，1年的物业费将近3200块钱。甭管你住与不住，1年3200块钱的物业费都是需要掏的。大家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这样的房子1个月的租金也就800块钱，拿这3200块钱可以来这边租房住3、4个月了。越想越觉得这样的海景房呢，不但是房价白菜价了，现如今租金也是白菜价了。最终呢，就把房子推出来做民宿了。其实呢，这一点我挺佩服他的。平时做民宿的话，他在这边联系了一名阿姨，只要租客退房的话，他就联系这名阿姨过来打扫。其实呢，这个地方现如今无论是房价还是度假，性价比都是非常高的，景观一流，而且居住环境非常的好。那么大家对此怎么看呢？